吵死了，我都没法专心上网课了。啊？没有声音啊？就是的声音啊！听到了吗？你是不是又想找借口不上网课？我没有，就是有一股很刺耳的声音。再给我撒谎！妈妈，妹妹没有说谎，我也能听到刺耳声音。啊？我们怎么听不到？这种声音称之为文音，随着人的生长，人耳功能会发生变化，差不多只有25岁以下的年轻人才能听到某些高频的声音。原来是这样啊！这种声音很可能是由于电器老化产生的，只要拔掉电源就可以了。应该是这家发出的声音。电器都老化了，该不会这家里没人住吧？爸爸，你把打火机放门缝处，有风，说明家里窗户是开着的，应该是有人居住的。我们晚上再过来提醒他们吧。想要隔绝噪音的话，有了，海绵可以吸收声音，将洗碗的清洁海绵铺满整个纸箱，就可以给妹妹做一个小型的隔音箱。哎，我也能听到蚊音了，我是不是耳朵变年轻了？妈妈，你听到的是什么声音？像蚊子一样呜呜的声音。妈妈，你这是耳鸣了吧？